奏动作2个8拍，正面演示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前奏动作一共2个8拍，从背面详细的讲解一下。起始动作，重心在右腿上，出右胯，双手肘、腕都要弯曲，手心向上，托掌。好，5、6、7、8，右腿撤，双手打开以后一上一下，再身体走前侧，掌根相对。4，好，打开以后5、6、7、8，左手向2点方向，手心向上，右手在腮边，手心向侧上方。好，第3个8拍，我们蹲下，手打平以后，蹲下，从腋下掏出，1、2、3、4，第5拍再出右腿，双手再绕个腕，再变成托掌，重心又回到右腿上出胯。第一组动作正面演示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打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一组动作一共4个8拍，我详细的分解一下。好，前奏结束在这个动作，左脚向前的同时，双手在头顶上绕一个小五花，1、2，然后落在左肩上，3、4，落在左肩前。啊，掌根相对，落在左肩前，重心在左腿上，眼睛向右下方看。好，上右脚，右手绕过来，5、6，好，打开，眼睛看着高处的这个手。好，这边是向下的，然后转过头来，2个手，啊，力量慢慢的用到指尖。啊，左脚向后退的时候，手从左脸颊绕，往前送，送到指尖，再送到指尖，好，然后绕一个大圈，蹲下来，起，注意这个起的时候，右手往上提，力量也要慢慢的用到指尖，然后把自己的右胯顶起来，拎起来，眼睛往下看。好，然后第3个8拍，在左边手交叉上右腿，2个手掌向上交叉，然后沿着自己的肩膀，手心向上拉开，慢慢的拉开。都要把力量逐渐的用到自己的手尖。好，下一个动作是一个穿掌，这个穿掌呢，我们从右后方起，然后转过身来拉开。这个动作我说一下，这个穿掌呢是这样一个啊，左手往右走，右手往左边走，这样走，然后拉开，左手手心在上，右手手背在上。好，第3个8拍，再来一下啊。好，手背在上交叉，打开向前送，然后一个穿掌回身。好，最后一个8拍，4、2打3、4。好，3、4的时候，身体微微的向左边倒，眼睛向右上方看，然后左腿往后退，5、6、7、8。这2个呢是旁脸部，注意手从自己的肚脐的位置往上拎啊，也要用到指尖的力量，下来再往上拎，
再来一遍这个八拍，5、6、7、8、4、2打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最后结尾的时候就是第2遍的时候多2拍，我们来一个原地的把手打一圈，做右胯，左脚脚尖垫起来，掌根相对，做成多2拍做这个动作。第一组背面演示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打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石榴花开得那么美，都是你绽放的千娇百媚。你的思念飘绕在晨钟暮鼓里，就像天空的大雁，飞去又飞回。第2组正面演示，5、6、7、8，1、2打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打2、3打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2组4个8拍，我从背面讲解一下。好，我们前一组动作停在这个地方，左脚上前打开，1、2打3，往下捞一个啊，3、4打开，好，然后出左胯，2个手的掌根相对，一个在上，一个在下，5、6、7、8环方向，好，然后一个推门的动作，2搭2，再侧推门，3搭4，好，手心向外啊，侧推门啊，然后手落下来以后，从前面举起来，手心向上托起来，然后在上面头顶上边转身边绕一个手花，好，然后身体向后倒，左脚出上去，然后第3个8拍，手心向2点的方向送，身体向前倾，2，第2拍绕手腕，第3拍拿回左肩，第4拍抬右腿。好，我们把这个2、2、3、4，好，然后左手拉过来，5、6向后倒，7、8，这个动作往上送，力量用从手臂送到手指，7、8，好，然后侧身，手落下来以后抛出去，再一个拉，向后拉啊，向后拉，好，然后右脚拎起来以后，垫起来以后，一个碎步圆场，回过来。第2组背面演示，5、6、7、8，1、2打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搭2、3搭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乌雨长长，白的月回，推开城门就走进你心扉，留恋漫长的芙蓉香，痴情为爱醉一回。第3
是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3组是间奏动作，一共4个8拍。我们前面圆场完了以后回到这里，注意这个圆场呢是右手手心向上，左手的手背在上。好，回到这里，然后我们有一个抢半拍，把手打开，大1，啊，这个往下一坐胯，右边一坐胯，手荡起来啊，荡起来一前一后，好，再来一遍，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注意这个呢，身体侧一点，荡的时候身体侧一点，啊，然后2个手要有上下荡的这个感觉啊，而不是死板的把它前后这么一放，要有一点荡的感觉。再来一遍啊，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然后再来一个穿手，这个穿手呢就小一点，我们就从右边穿到左边啊，左手手心在上，右手手背在上，再穿到这边。好，然后把左手打开，手心向上，右手拉过来，拉上去啊，顺着左臂，顺着自己的肩膀拉上去。好，然后再做，这个时候时间原地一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往后退，2、2、3、4，再把手打开，5、6、7、8。我再说一下啊，结尾动作回过来以后，我们再来一遍，1、2、3、4，停一下，5、6，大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跟接前奏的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，结束。